其实禅就是净土，净土就是禅，也就是密宗。释迦牟尼说，一句符号就是无上真密禅，可见的是一句符号念得好，证到本性就打开来了，见了本性，那就是禅宗。而且净土中时时不能离开大悲咒、能言咒、往生咒、四小咒，就是不离开密法。同样，禅宗修了种子翻成实，你看话头、起一情，在般若火内熏，选种子翻起来，他也要借密咒把这个种子消掉。这个汉正大师说很明白，他说历代禅师都秘密持咒，不是不持咒，就是他会明明显显告诉他们持咒，所以他就告诉大家，我现在就广开这个法门，告诉大家，就持能言咒信都持了。因此禅宗也离不开密法，而且禅宗最后说的法和净土和密法都是一样。因为净土说的化个见不悟证，就是禅宗的明心见性；禅宗说的法报化三身，也就是密宗的说法，完全一样。禅宗说我们一念清净心光就是法身佛，一念无分别心光就是报身佛，一念差别心光就是化身佛。密宗说本体空分就是法身佛，本体空分就是我们法体一样都没有的时候，一念不生的时候，那就是法身佛。就像禅宗所说的一念清净心光是法身佛一样，因为清净心光就是我们现在当下一念单处，一念不生时还是了了分明，不是像木头是石头没有知觉。这个能知能听能闻的功能就是我们的法身。所以和密宗说一样，密宗说我们看一切东西的时候都智慧光明，这能看的光明就是我们的报身佛。禅宗说一念分别心光就是报身佛，说分别心光者就是说相随有分别，相比如我们现在有四种这个佛子，有出家的，比丘、比丘尼，有在家的，有不是有不一，男女分别。但是我们能见的光明，能照相的光明，它是没分别，所以是一念分别心光，智慧光明，这就是报身佛。密宗说一切事相都不可得不可取，都是个假影子，所以我不取不着，那些影子就是我们的化身。这和禅宗说的也是一样，一念无差别心光，就是相随有分别，这个不同，但它的体就能现象的体就是我们的法身，是没分别。所以说起来，禅宗和密宗说的话完全一致，是密就是禅，禅就是密。所以现在进到这个最后阶段的人，实际上证明，禅就是无上生命，无上生命的密法，最高的密法就是禅。所以说，禅、净土、密宗都是一个法，没两样，就是开始用的工具不同。